你根本不知道你的口红是怎么内卷的。见男朋友要涂什么颜色的口红？男朋友，小杨都有男朋友了。苍天啊，这娘们终于找着个男人，能让本大爷斩一斩啊！肯定是上次跟我出去聚餐，夸他口红好看的那男生，我就知道他俩有戏。瞅你那饥渴样，有你啥事儿啊？那可不，小杨天生丽质，这男生有眼光呀。也太会往自己脸上贴金了吧？你真当直男会认色号呢？不知道小杨今天会选谁。别选我就行，凭什么要输给臭男人看呀、啊？哎，你们说，等会主任挑我的时候，我这个姿势怎么样？我好期待看到你们最后失望的样子，那一场面想想都过瘾。这个姿势有点顺手吧？妈呀，看看他那么普通，却那么自信。哎，闲着也是闲着，咱猜猜小杨最后会选谁吧？猜错的自己去散户部干一周怎么样？哟，有人不服了，就说你敢不敢吧？行啊，不过才一周都没进啊，一个月才四级，超级加倍，敢挑衅本大爷，当我怕你啊？啊？我不玩，小杨最近正长痘呢，脸上跟月球表面似的，去了不找死吗？好，就这么定了，你先选吧。上钩了，我选自己。这还用问吗？当然选自己啊。那我选佳佳，一定好好表现，加油哦。没想到吧，没想到吧。我操，你丫前面铺垫那么久，玩我呢？我没进去。我要独自美丽，然后惊艳所有人（括弧其中不包括男人）反括弧。怎么感觉不对劲？到底哪不对劲呢？佳佳，你就认命吧。今天小杨和我出去聚会的时候，那男的还把我认成你了，还说什么自己最喜欢香奈儿了。今天小杨肯定选你了。没错，我从一开始就知道。有这情况你早说，真是杀不擦屁股，你给我露了一手啊！你也没问呐，早说了还怎么坑你？一想到某人要是当一个月腮红，我咋就那么想笑呢？那提前恭喜佳佳了。狗还是你狗，你太狗了。好烦啊！我也想跟你们一样，不被男人喜欢。是不是有点凡尔赛了？那祝你梦想成真。说谁被男人喜欢呢？我还有三四个一模一样的色号都没拆分呢，都是男人送的。加一，本大爷可是斩男色，不服让小杨今天选我，我斩给你看。哎，纠结，看看网上怎么说。要选钱的。哎，老伙计，看来又要你出马了。不会吧，不会吧，老伙计。该画腮红了，用你们俩谁好呢？不去。